原来世界上最神奇的9大风景竟然在中国！点赞收藏，带你云游神奇中国。1. 新疆拜城烈焰泉，水火交融，生生不息。2. 青海红河谷被誉为大地之血，它是世界上最像地球血管的地方。3. 贵州神仙谷水溶洞，地心谷的不老泉传说。4. 西藏芒康盐田，这里有号称是大地的眼影。5. 广西三门海，从《盗墓笔记》里走出来的地下河。6. 内蒙古乌海市，一半沙漠一半湖水。7. 云南哀牢山妖界之门，这里就是真实的云南虫谷。8. 四川龙头山大断崖，是最像地球边缘的地方。9. 贵州紫云阁图河，天地神光穿洞而过。关注我，带你看不一样的世界。